大家好，相信各位一定对水质都非常的在意吧？特别是水中有没有污染物的这件事尤其的重要。于是就有不肖的净水器厂商拿仪器来误导，并告诉大家，这个仪器呢是用来测试水中有没有污染物的。其实不是这么简单就可以测得出来的哦。今天我就来告诉各位，这个仪器呢它的功能到底是什么，并且透过以下的实验来告诉各位如何来破解厂商的谎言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它都是怎么做的。为了取得各位的信任呢，它会告诉你呢，它是水公司派来的，可以到你家呢为你做免费的水质检测。到你家之后呢，它会跟你要你家的自来水，将自来水倒出来，然后拿出这支测试棒，它会告诉你，这支测试棒呢是来测水中有没有污染物的一个测试棒。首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测试数字呢，目前为0，然后放到自来水当中。现在显示的数字为67，这时候它就会告诉你哦，你们家的自来水呢是有污染物的。再来，它就会拿出它的纯水，一样再拿出测试棒，显示的数字为0，然后放到纯水当中。这时候显示的数字为2，它就会告诉你，我们家的净水器呢，能将自来水当中的污染物给去除掉，它就会建议你来购买他家的净水器。这是不正确的。其实这支棒子的真正的功能呢，是用来测水中矿物质含量有多少的测试棒，而不是来测水中有没有污染物的。那我们要怎么来破解它呢？我们准备好了食盐，食盐它不是污染物，它只是矿物质的一种。那纯水当中呢也没有污染物，那我们就将食盐呢加到我们的纯水当中。经由搅拌棒呢均匀的搅拌一下。再拿出我们的测试棒，测试数字呢目前是0。将测试棒呢放到我们的加了盐的纯水当中。这时候显示的数字呢是1631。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反问厂商说：加了盐的纯水就会比自来水还要脏吗？其实不是嘛。这是不正确的，也不合常理的。市售的矿泉水都是经过过滤的，总不会比自来水还要脏吧？我们就来测试一下。我们准备好市售的矿泉水，我们将矿泉水倒到烧杯当中，接下来将我们的测试棒归0之后，显示数值为0，将它放到矿泉水当中。目前显示的数值为315。如果按照厂商的说法，这样子市售的矿泉水不就比自来水还要脏了吗？其实这是不正确的。它之所以数值会比较高，是因为市售的矿泉水当中的矿物质含量比较高而已。而这样子的矿物质对人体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我们的康特净水器呢，就是能将水中的矿物质给保留下来，尤其是对人体有帮助的矿物质。所以我们今天准备好了我们的康特水。什么叫康特水？就是经由我们康特净水器所过滤出来的水。
接下来我们将康特水倒到沙杯当中，再拿出我们的测试棒，目前显示的数值为0。我们把它放到我们的康特水当中，测试的结果显示为67。这就证明了我们的康特净水器呢，能将水中的矿物质给保留下来，而且它还可以将水中的较大的脏污粒子、余氯，还有农药，甚至于重金属，还有水中的悬浮微粒细菌，给有效的滤除掉。所以康特净水器将是你最好的选择。